今天要来测试一款 AI 影片画质修复软体。随着科技的进步，我们现在已经能够将过去的影片进行画质修复，让那些珍贵的回忆重现光彩。Hitpo Video Enhancer 这款软体能够将原本可能只有 1080p、720p 甚至 360p 解析度的影片，提升到 4K 或更高的 8K 画质。在今天的影片中，与 Hitpo 合作争取8折优惠。在购买页加购商品后，点击我有优惠码即可使用。优惠码会在影片最后公布，所以记得看到最后哦。嘿，大家好，这里是炫创意。现今大部分人使用手机或相机拍摄影片时，通常会选择 1080p 的解析度，因为这样的画质在手机或相机上观看已经相当不错。而且 4K 影片虽然画质更高，但也非常占用储存空间。然而，当我们需要使用 4K 解析度的影片时，该怎么办呢？现在有了 AI 的辅助，透过 AI 运算，我们可以将低解析度的影片提升画质。今天要介绍的 Hitpo Video Enhancer 正是能够完美达成这个任务的软体。使用通用降噪模型，看这修复前后的对比，差异挺明显的。我们就来介绍 Hitpo Video Enhancer 如何使用。首先，我们先到 Hitpo Video Enhancer 的官方网页，带大家了解这款软体。网页连结已放在影片下方的描述栏中，大家可以点击连结进入。Hitpo Video Enhancer 透过 AI 运算来提升影片画质，最高可将影片解析度提高到 8K， 还能进行降噪和修复模糊的影片。此外，它提供多种 AI 模型，能针对动漫或人脸进行修复。这款软体在 Mac 和 Windows 系统上都能运行。点击免费试用即可下载，下载后进行简单安装，然后开启 Hitpo Video Enhancer， 就能进入操作页面。在中间区域可以直接选择或拖移要修复的档案。下面有2部官方提供的影片，可以先看看这2部影片修复后的状态。我这边也会分享3部影片，经过 AI 处理后的前后对比，供大家参考。左边是原本的画质，右边是修复后变成 4K 画质的样子。这2部影片都是从 352×198 解析度提升到 4K 画质，经过 AI 处理后，画质和细节都有显著提升，整体效果非常好。再来，我准备了自己小时候用 V8 拍的影片，来跟大家做前后对比的分享。我们直接把影片拖移到画面中，进入编辑界面。AI 模型选择的是人像专用模型。AI 模型可以在右上角选择。如果想先预览影片画质提升后的效果，可以点击预览效果，在下面可以看到影片名称和解析度。这部影片是从 480p 提升到 4K 解析度。左边是原本的影片，右边是经过 AI 运算后的画质。经过处理后，很多细节都有被还原。如果觉得没问题，可以退出预览，点击右下角的导出，就能将影片导出成 4K 画质。导出速度会依据电脑效能有所不同。在导出设定中，可以选择导出的解析度，目前选择的是 4K 解析度，也可以输出成 1080p 或自定义成 8K 解析度。我这边直接给大家看一下导出后的成品。格式选项目前选择的是 MP4， 也可以选择 MOV 格式。如果影片是动漫，可以选择动漫专用模型。一样放上之前涂鸦记录影片，这应该蛮适合动漫风的。前后对比，使用动漫效果模型转成 4K 的成品展示。如果是黑白影片上色，可以选择黑白上色的 AI 模型，放上吉他演奏的影片，把它调成黑白来测试。前后对比，使用黑白上色模型成品展示。其他还有很多功能，大家可以下载来试试看。至于效果，每个人的感受都不一样，大家可以自己体验一下。我个人觉得处理效果非常好，杂讯部分都消除了，细节也有所提升。对于短影片，非常推荐使用这款软体来修复。以上就是使用 Hitpo Video Enhancer修复影片画质的分享。接下来是分享优惠码时间，与 Hitpo 合作，争取 Hitpo Video Enhancer 享8折优惠。如果你对我的分享有兴趣，想购买这款软体，可以在购买时输入此优惠码
点击右上方购物车图示，就会进入选购画面，选择你要购买的品项，点击立即购买。进入填写基本资料及付款资讯后，右边点击我有优惠码，输入 YTW2024 就能享8折优惠。详情链接已放在描述栏及留言区置顶留言中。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如果你喜欢这段影片，请记得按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们的最新内容。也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你的看法和问题。这里是炫创意，我们下次见啦！